大家好，欢迎您收看今天的生活提示。咳嗽是秋冬季儿科最常见的症状之一，孩子咳嗽了，该不该马上吃止咳药？哪些咳嗽需要立即就医？家长又该如何护理呢？今天的生活提示，我们就来聊聊这让宝宝受罪、妈妈闹心的咳嗽。记者在首都儿科研究所走访时发现，大多数孩子都是来看感冒咳嗽的。当孩子咳嗽时，家长们都会怎么处理呢？他一咳嗽，我会马上咨询医生。我们一般都是食疗，给他梨水啊，萝卜水啊。家里会常备着一些小孩的感冒药、咳嗽药，然后可能会根据情况给他适当吃一些。孩子咳嗽了，有的家长会马上带孩子就医，有的家长则会凭经验给孩子吃上镇咳药。医生告诉我们，孩子咳嗽的处理不能一概而论，而要结合具体情况而定。孩子只是就是偶尔的咳嗽、几声咳嗽是没有必要上医院的。有点咳嗽、流鼻涕这种感冒后的咳嗽，就可以先吃感冒药，在家观察3到5天。如果孩子只是偶尔咳嗽几声，不影响孩子正常的玩耍睡眠，医生不建议马上就医，以免造成交叉感染。同时提醒家长不要马上给孩子服用镇咳药。咳嗽是机体一个就正常的一个就是说生理反应，受到感染呀、气管炎、肺炎，在感染情况时，气道内会有一些粘液分泌物，通过咳嗽反射是能够帮助排除这些痰液分泌物，保持气道通畅的。所以不要就说轻易用镇咳的药物。如果单纯的服用镇咳药，有时候看似孩子的咳嗽症状好转了，但事实上反而抑制了分泌物的及时排出，细菌附着在这些分泌物上，会加速繁殖，导致症状加重。在家观察期间，应该给孩子多喝温开水，可以吃一些儿童感冒药。如果孩子有痰，可以吃一些祛痰药，但不要自行使用消炎药。那如果咳嗽症状持续1周以上，严重影响到孩子的生活、学习，这种情况就应该及时到医院去就诊，查明咳嗽的原因。那对一些急性咳嗽，如果伴有这种持续发热，或者呼吸困难、喘息、憋气，或这种异物呛入，就应该立即到医院就诊。除了该不该去医院、用不用吃止咳药，孩子喂药困难也困扰着很多家长。那如果孩子不愿意吃药，有没有其他祛痰止咳的方法呢？那其实针对这种情况呢，我们也有一些其他的办法，比如说雾化吸入治疗。雾化以后，家长配合家人的拍背排痰，这样可能帮助我们就是排除气道分泌物，从而就是止咳平喘。拍背时可以让患儿头偏向一侧，如果患儿左侧卧位，我们可以拍打他的右肺处，拍打者的手呈半握状态，四指并拢，手心呈中空状态。拍打时避开患儿的脊柱和腰肾区，自下而上的拍打。拍打完之后，我们可以用同样的方法拍打另一边。拍背的频率大约是每天2到3次，每次3到5分钟。此外呢，就是我们还有一些止咳的贴剂，可以就睡觉前贴在孩子后背，通过透皮吸收来止咳。中医还有一些，比如说中医的推拿、穴位贴敷，这些也可以帮助我们的就是辅助止咳化痰。好了，服务观众，服务生活。以上就是本期生活提示的全部内容了。您可以通过屏幕下方的方式搜索您所关注的问题，也欢迎扫描2维码参与我们的节目互动。